天垂怜，竟让我重生了，回到与宋玉修成亲后的第2年。少夫人，该喝药了。婆母日日逼着我喝药调理身体，为宋家开枝散叶。可宋玉修假装绝嗣，不能忍挡，压根就未与我同过房。少夫人，您赶紧喝了吧，奴婢还要向夫人复命。我说过了，夫人吃不了苦，以后这些汤药别往她跟前送。世子爷，这是夫人的吩咐，奴婢也是奉命行事。以往我为了不让她为难，必然会主动喝药，但这一世我绝不会再忍气吞声。我父亲说了，这药太苦了，我喝不了。迟毅，我知你辛苦，若不是为了我的声誉，你也不用日日喝药。只是，这也是娘的一片良苦用心。如果不想喝，我就去跟娘说，就说我不能生育。3年前春恋，我不小心坠马，被宋玉修所救，他因此失去生育能力。为报他救命之恩，我嫁他为妻，用我的嫁妆贴补他整个侯府的开支，用沈家的人脉助他平步青云。可这一切都是他宋家的算计，正也是假，绝嗣亦是假。若不是因为我，你也不会绝嗣。我吃这点苦算什么？往后我一定要好好听母亲的话，不管那个药多苦，我都喝。迟毅，你真好，放心，我这一辈子绝不负你。前世1年后，我父兄尽折沙场，他会误我沈家叛国，灭我全族。这一世，宋玉修必会让不得好死。姑娘，世子可真疼您。方才我送世子出去，他还说等大觉寺的桃花开了，就带您去看花呢。桃花，我带你去看更有意思的。嗯。世子，你尝尝，这是我今年新酿的桃花酒。宋世子，我们的孩子什么时候才能接来啊？不急。这简直是不知廉耻！世子怎么能这样？他不是答应过您此生不纳妾吗？而且他不是不能人道吗？怎么还有孩子？这林瑶瑶本是渔家女，意外与宋玉修相识，为了留住她，还专门去青楼学了魅惑之术。林瑶瑶和他滚到一起，生下一双儿女，如今养在乡下庄子里。你去取些火油，浇在这个屋子周围。你看他们如此恩爱缠绵，我这个做夫人的也该为他们助助力，添把火。救命啊！造反了！救命！让我出去！她是镇国公府嫡女。王爷，属下去查查是怎么回事。正是要紧，先去川西。这世子真是猪狗不如，简直是畜生！怎么那把火没把他和那个贱人活烧死？咱们还是赶紧修书给国公爷和夫人，让他们两个惩罚他们。此事还是先不要告诉爹爹，也不要透露给任何人。父兄常年驻守边关，无诏不得回京。宋玉修一个三流世家子，
何敢谋划灭我镇国公府？我必须找出他背后之人。少夫人不好了，世子出事了！姑娘，咱们用了火油，定会留下痕迹。世子会不会查到我们头上？若不用火油，他们怎么知道这火是人放的？儿子，你怎么烧成这个样子？大夫呢？他们怎么还不来呀？夫君，你不是说去跟同僚喝酒吗？这是发生什么啊？我和同僚看见一个着火的屋子，听到有人喊救命，就冲进去救人，没想到伤了手臂。相公，你也太善良了，就算要做好事，也要顾及自己的安危啊！我没事，我这不是没事吗？听话。就知道哭，真是丧气。这就是我的好婆婆。前世婆母早就知晓宋玉修做的局，却屡屡以我不能生育，对我恶语相向。夫人，大夫到了。大夫，你快给我儿子看看。轻点！大夫，如何？伤得太重，这条手臂可能保不住了。什么？我若是没了手臂，那他的仕途可怎么办呢？请宫里的御医呢？恐怕御医来了也没用。母亲，不如我让红蕊去国公府请国公府的府医吧。御医都不行，国公府的府医本事难道会比御医还大？你别捣乱了你！母亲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这国公府的府医是跟随我爹出巡打仗的军医，这平常病人可能比不上御医，但这刀伤、剑伤和烧伤，他们见得多，有经验。世子夫人说的不错，打仗会用到火油，如果是军医，肯定有法子。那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给我请啊！红蕊，把翟叔请过来。世子受伤创面很大，不过好在救治及时，这条手臂是保住了。不过今晚很可能会发高烧，一定要好好照顾啊。多谢翟叔，要不今晚你在府里留宿吧，这样有情况也好及时应对。对，听您安排，我先去开药方，先熬了药给世子喝下。有劳了，辛苦您跟我来。翟叔，我有事想求您帮忙。小姐，有事您吩咐，我的命就是将军给的，担不起您一个求字。有没有一种药，吃了可以让男人彻底绝色？您在说什么呀？我要让他用了药之后，再难有子嗣。母亲，我那边值钱物件都烧没了，明天一定要带钱过去。知意，夫君，该吃药了。你辛苦了。是他身为人父应该做，2年了，肚皮半点动静都没有，没修他就不错了。娘，行了，你就护着他吧，你好好照顾玉修。夫君，来喝药。多喝点。知意，你真好。没事儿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还是我来吧。子嗣艰难，不能人道。宋玉修，你假装绝嗣，那我就成全你，让你宋家彻底断子绝孙。杀我！还愣
愣着干嘛？走！还好有小贝提醒。提醒？王爷，你没事吧？竟是摄政王殿下，方才多有得罪。若非是小公爷提醒，本王现在是死是活，尚未可知。本王欠你一条命。王爷言重了，不过是顺手而为，只是此次地动势大，在下要去安置难民，就恕不奉陪，告辞了。小妹，镇国公嫡女，是谁这么大胆子敢刺杀王爷，还拿着太后娘娘的姓哄骗你？卑劣之人，无非是他。我先行回京，你留在此地，继续寻找。暂且先让他得意几天。前世，大哥在这场地洞中受伤不治，那年少成名的摄政王也没于此。不知我前几日给大哥的那封书信，是否能帮他们逃过此劫？上辈子为了医治宋玉修的绝嗣之症，我翻遍医书，也算小半个大夫，处理这些小伤小痛没问题。你醒了，可有什么不适？我受伤了。红蕊，快去把我东西拿来。再去备些热水。把衣服脱了吧。你不脱衣服，我怎么帮你治伤啊？这男人身上怎么如此白净？这身材的确好。榜上临别红花是谁留下？寻一处心寒缘分一线之差。你是怎么受伤的呀？地洞时不小心伤着了。你是宣化侯府世子夫人，镇国公的嫡女。大钱男儿都很仰慕镇国公，没想到他的女儿也如此行善。不过是做一些我力所能及的事情吧。好了，伤口我替你处理好了，再去替你抓服药。如果这几日伤口还没好的话，记得去医馆找大夫。多谢姑娘。没事儿。前几日放火，现在救人，有意思。母亲找我何事？你去账上给我支5000两银票。5000两？玉修受伤了，我要去给他买些补品。他当初为了你，可是连性命都不顾，怎么这都舍不得了？你婚后执掌钟馗，难道这点钱都拿不出来？账房根本没钱，婆母才会一成婚就把管家全给我，逼着我用嫁妆补贴府中各项开支。以往我以为宋玉修真心爱我，甘愿当这个冤大头，现在，哼！既然是给玉修买补品，我即刻派人去取。那我就出门了，玉修就交给你照顾。如今林瑶瑶住的宅子被我烧了，安置她需要银子，婆母急匆匆出门，定然是处理这件事。
你去帮我办件事。母亲，瑶瑶，好孩子，快让我看看，没受伤吧？母亲，我也不知道怎的就失火了。翠兰，这里有3000两银票，你先收下，买个宅子先住下，再给自己添置些衣物。我又给乡下寄了些银票，孩子那边你不用担心，那些银票够他们生活个1年半载。还是母亲你想的周到。在那干嘛呢？找事儿是吧？你想干嘛？翠兰，你去瞧瞧。是。哟，夫人，我们兄弟初到京城，身无分文，想找你啊，借点钱用。哎，说不出来了吧？放肆！天子脚下，青天白日，你们这是疯了吗？就不怕我去报官？报官？你想干嘛？你把钱还我！瑶瑶，母亲，瑶瑶，你没事吧？瑶瑶，母亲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信不信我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？哟，你谁啊你？不行，我和瑶瑶见面的事情若是传出去，沈之仪那个贱人就会知道一切了。我说不出来了吧，大哥？我看他穿金戴银，身上衣服首饰也值点钱，都给包了。好。别！走。哎呦！母亲，我的耳朵，夫人，我的饰品，我的钱。姑娘，办妥了，把他身上的所有金银细软都抢来了，这是3000两，还有的他让人送走，我已经派人跟着了。把首饰收好，留着以后有用处。拿我的钱给宋玉修养外室，现在要看这外室有没有命享了。不过没了钱，你们准备把林瑶瑶安排在何处啊？替我梳妆吧。姑娘，你要出门？不是，有贵客要登门。母亲，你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别再说了，真是晦气。我今日出门，本来是想给玉修买些补品，却不曾想遇到歹人。幸亏遇到这位林小姐，是她救了我。林瑶瑶，这可是你主动送上门的。书生好，名门贵女又如何？偏偏宋家就喜欢我这种伏低做小的温柔小意。你如今的一切，迟早是我。林小姐，多谢你救了母亲。世子夫人过誉了，我也只是恰巧路过。好孩子，幸亏有你啊！林姐姐，今日是你救了我娘，以后你就是我们侯府的大恩人了。侯夫人、宋小姐，你们真的过誉了。林小姐初来京城，没有住所，她暂时住在我们侯府，你要好好招待她。还得多给她准备一些衣裳首饰，可不能让人小瞧了我们林姐姐。嫂嫂，不过就是一些衣裳首饰而已，你该不会如此小气吧？前世我对宋若莹这个小姑子掏心掏肺，还帮她引荐京城其他名门贵女，没想到也是个狼心狗肺。老夫人，我救您不求回报的，能让我暂住侯府，有个落脚点，不至于衣不蔽体便可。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这一切都是你该得的。亏你还是国公府的嫡女，如此自私小气，比不上林姑娘一半懂事。自私？且不说这救命之恩本就是杜撰，就算林瑶瑶救了你这个老太婆的命，那又关我何事？拿着我的嫁妆做人情，真是给了你们脸了。今天就是你陪着母亲出去的。是啊，你过来。少夫人，请问你有何吩咐？
你打我！你一个丫鬟，我身为主子打你一下又怎么了？我就算把你发卖了，又能如何？沈之意，你干什么？翠兰是我的人，你怎敢对她动手？母亲，他犯了错该罚。老恶妇，若非时机不对，这巴掌我就扇你脸上。侯夫人，我还是走吧。世子夫人她是真的不喜欢我，我只知道女子应该三从四德，孝顺公婆，还从未见过如此不敬。沈之意，你去祠堂罚跪。母亲，林姑娘，你们误会我了。林姑娘，你一个外人，为了救母亲，都衣裙散乱，想必与那歹徒做了恶斗。你身为母亲的贴身丫鬟，母亲受伤时你在哪儿？母亲的耳朵伤成这样，而你身为丫鬟却衣着整齐，连伤都不曾受半点。你就是这么照顾主子的？别说打你2个巴掌，就算把你打死也是活该。母亲，你说对吗？哦，之意，翠兰当时被我派去做其他事，不在我的身边。母亲，我知道你心善，不忍苛责，但我今天就要好好立立规矩，免得以后再发生类似的事情。来人，把翠兰拖下去，打20大板，小惩大戒，以儆效尤。不要，夫人救我！夫人救我！不要，夫人救我！嫂嫂，差不多得了吧？若莹，你跟你哥哥一样善良，但是这种偷奸耍滑的刁奴，若不严惩，将来会出大错的。今日有林小姐，可你若想他日没有林小姐，母亲又会如何呢？想来今天母亲也是累了，儿媳先行告退。哎，这贱人，院子和银子都没交代，我看就是故意。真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外室，竟敢登堂入室！姑娘，这样的祸害就该派人把他赶出去。既然是祸害，当然要放在眼皮子底下，时刻盯着才安全。他以为侯府是他的青云梯，我就让他变成催命符。记得别忘了去采买一些首饰，就挑最便宜、最普通的。是。哎呀，差点忘了，世子没喝药呢。这过了时辰，药效可是要减半的。夫人，你平日管理侯府中的琐事已经够辛苦了，今后这种小事就给下人去做吧。为了夫君你，我吃再多苦都可以。毕竟这断子绝孙药，我可要亲手喂给你喝。来，夫君，我喂你。今日婆婆出门遇到坏人，被打劫了。什么？不过你不用担心，她遇到了一位好心的林姑娘，救了她一命。啊，林？哦，那等我伤好了，可得好好感谢感谢这位林姑娘。不用等伤好了，她此刻就在婆婆屋里。婆婆说了，她是贵人，往后啊就住在府里了。来，这样啊，那辛苦夫人了。林姑娘，你多吃点啊。来，你来做什么？昨儿忙着处理刁奴，忘记给林姑娘置办首饰了。这不，一有空我就让红蕊买了些。这还差不多。沈之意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林姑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是侯府的贵客，你都买了些什么便宜货？侯夫人，我有个住处就可以，没事的。娘，你别生气，之意这么做一定有他的道理。他要照顾我，还要照顾一座偌大的侯府，真的不容易。真是被朱由蒙了心，这么护着他2年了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这是让我们宋家得绝后啊！以前只要婆母提起这件事，我心下有愧，自然无所不依。可你们如今还拿我当傻子，可就别怪我给你们挖坑了。母亲，并非我不想给林姑娘置办好东西，
只是前些日我收到大哥来信，说川西地洞死伤无数，此时若是大张旗鼓，恐怕会漏人话柄啊。嫂嫂，你就是不想拿钱吧？你吃好的穿好的，却如此苛待母亲的救命恩人，这要是被外人知道了，一会儿说我们宣化侯府忘恩负义的。你拿银子出来，林姑娘的吃穿用度由若莹去负责采买，你就别管。迟毅，听着，你就听母亲的话，别惹她生气了。林姑娘是母亲的救命恩人，苛待她会让人诟病的。蠢货，我不送钱，如何让你们出去招灾揽祸呢？那我稍后就让红蕊把银子送过来。吃饭吧，林姑娘，吃饭。世子，奴家好想你，有多想？想你想的心慌。世子帮我揉揉。世子，你今日想来是伤口尚未痊愈，等我们慢慢来。姑娘，那姓林的和世子这对狗男女真是不要脸。无妨，他快活不了几天了。这种有心无力的日子，往后就是他的日常了。姑娘，小公爷的信。大哥，还好，有了我的提醒，大哥提前做了准备，只是受了轻伤。红蕊，再去购置些粮食。这几日啊，我们都要去施粥。是。夫君，这城外来了一批难民，我准备了一些米粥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去？这我答应了若莹，陪她一同出去。那我便自己去好了。别闹了啊！过几日我再好好陪你。那林瑶瑶当真是不要脸，真把侯府当自己家了。她那一身衣裳首饰穿的比您还华贵，听说他们今天还要去玉翠阁，那里的首饰可都是100两银子以上，世子爷还真是疼她。如此甚好。小姐，你如今川西地洞难民成堆，权贵尚且素衣简食，林瑶瑶等人如此招摇过市，简直是自寻死路。等着吧，收拾他们的人要来了。有几家施粥的，就你积极。哼，现在外面都在夸你是活菩萨，你用侯府的钱给自己博了个好名声，你可真会算。母亲说的对，我的确会算计。红蕊，去好好点点我们的嫁妆，都有哪些补贴了侯府，我也是时候跟母亲好好算计算计。你，薛之一这个贱人，今天是怎么了？竟敢忤逆我，还要跟我算账！夫人，世子，太后懿旨到了。什么？太后懿旨？曹公公贵人事忙，劳烦您跑一趟。这位是？啊，这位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姓林，他如今暂住在我们侯府。见过曹公公。
若能入了曹公公的眼，攀上太后，那我岂不是一飞冲天？来人呐，给咱家扒了他的衣服，解了他的钗环。这曹公公是不是搞错什么了呀？世子爷川西地洞死伤无数，这宫里的贵人都在忙着念经祈福，不敢铺张浪费。你们侯府小姐与这位林姑娘如此张扬，怎么这待遇是要越过宫里的贵人？我没有，公公，他不懂事，我回头一定教训他。恳请您饶他一次，他毕竟是我的救命恩人。饶了他也行，那就罚宋小姐。这宋小姐与林姑娘如此张扬，娘娘可吩咐了，要杀一杀这奢靡之风，不然小的回宫也不好向太后交代。娘，我不想被拔衣去。来人，扒了她的衣服。曹公，让开！夫君，太后这么做一定有她的道理，若是贸然阻止，恐怕会牵连到侯府。世子夫人，您近期在城外施粥，太后都看在眼里。咱家今日前来，也是为了宣读太后懿旨，给您的善举一些嘉奖。多谢太后。一个妇人，整天抛头露面，把本该属于男人的荣誉都给抢了。夫君，我记得那日邀您一同施粥，是您要陪小姑子和林姑娘。若不是他日日勾着玉修，玉修跟着沈之也去施粥，肯定也能得到太后嘉奖。这破天的富贵就这么错过了。再说了，我早就提醒过你，川西地洞不宜铺张浪费，可你们就是不听。这若莹陪着林姑娘天天出入玉翠阁，大肆采买，京中人多眼杂，难免会传到太后耳中。这才开始呢，你们可别太早被我玩死。我听说大觉寺收了不少难民，我打算带着全家去念经祈福，施粥赠衣。最近侯府实在倒霉，还是得拜拜佛，求佛祖保佑。走吧。夫君，我在车上装了许多草药，实在坐不下，不然你和其他人挤一挤。正好，我去哄哄瑶瑶。既是如此，之夜，那我就勉强和其他人挤在一起。真是不要脸，当我们都是瞎子不成？男女授受不亲，这么多马车不上，偏上的姓林呢，下贱。我伤还没好。红蕊，你在外面坐着吧。我现在身无分文，别出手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听到里面有异响。啊，我咳嗽了几声，没事。明明是救人，怎的好像我偷人似的？哼，你怎么才来啊？奴家都等你好久了。今天施粥累死了，胳膊都酸了。好，给你揉揉。舒服吗？还有哪里酸？还行吧。我的腿。别闹了，给你揉揉。这可是寺庙佛门重地，这是有多忍不住，真想敲锣打鼓，让大家都来瞧瞧你们的嘴脸。
这声音怎么有点耳熟？有人吗？没有。可能是山里的野兔或者猫吧。你回来吗，世子？嘘，别怕。是你。应该是伤口裂开了。应该是我方才挣扎造成的。你跟我来。刚才在柴房里的是宋世子。他是你夫君。京城人都说宋世子跟你情比金坚，伉俪情深，你们成婚之后，他甚至都没有娶妾。不纳妾可不影响他偷啊。不过今日之事，便还请公子替我保密。日后如果有用得到我的地方，还请去国公府寻找我。我现在就有一件事，想请姑娘帮忙。你说。姑娘能不能为我提供一些住处？宋玉修和令瑶瑶的事情，他已经知道。此人来路不明，如果透露出去，定会坏了我的计划。刚好他要寻住处，正好将他放在眼皮子底下。我让人安排，明日晌午我在国公府门口等你。多谢姑娘。昨夜是怎么回事啊？竟几次不得成事？难道是这火伤影响我的发挥？夫君，你去哪儿了？我没去哪儿啊。难道昨夜柴房外是沈之意？你很紧张吗？没有啊。可我看你好像呼吸很急促，心跳也特别快。有吗？我刚醒，见你不在身边，正准备出去寻你。你一大早出去干什么啦？洗个澡，出去透透泄。夫君，你的药用完了，我近日下山去替你配些药，然后会回趟国公府，可能会回来的晚一些。夫人，你对我真好。这不是那日周鹏的男人？难道姑娘也想学世子养外室？用午膳了吗？还没有。我们这儿有些糕点，你可以先吃着垫垫肚子。玉兰酥我亲手做的。多谢了。我见过难民饿极了，草根树皮都啃，也见过士兵行军打仗分秒必争，大家吃饭都是狼吞虎咽，而他显然与他们不同。怎么了？我看你举手投足不像是普通人。我家里头原来有些小钱。是吗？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叫萧仲轩。不知道是不是假名字，找机会查查他。夫人，您真大度，您还能忍受夫君将外室带进屋里？这几日啊，我天天看见那姑娘跟侯夫人宋小姐到处施衣赠粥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是一家人，真替你感到不耻。就应该告诉国公爷，他一定会为你出气的。这件事情我另有打算。你要自己动手啊？我也会些拳脚，身手也还不错，而且在京城没人认识我。如果你有什么不方便的事情，我可以代劳。的确，我不能一直从国公府找人，容易被察觉。他不是京城人，生面孔，确实能帮我处理些事情，就怕此人不可靠。不过也不白干。什么条件？
每个月需要给我100两银子。成交。我替你准备了些衣物，你可以先洗漱一下。姑娘，这男人来路不明，把他留下实在是不妥。我心中有数。姑娘，那对狗男女真是越发放肆了。世子又去支了3000两银子，说是疏通官场关系，结果又塞给那小贱人了。我心中有数。对了，让你盘算的结果你盘算出来了吗？盘算清楚了。自从成亲以来，侯府一共花了您82312两银子。我知道了。夫人，你是萧仲轩？这不是姑娘随便捡的男人，怎生的这般好看？当小官确实够的，还是姑娘眼光好。萧公子，你先前不是说要帮我办件事吗？我此刻就有一事需要你去帮我办。好啊。帮我写封信。写信？写给谁啊？宋玉修。你们夫妻日日相见，同榻而眠，有什么话不能当面说，还要写信诉情？不是诉情，是勒索。勒索自己的夫君？怎么，你不敢？这世间想被我勒索之人可比比皆是，那宋玉修能被我勒索，是他知心。要勒索多少？82312两，取个整，10万吧。10万吧。你就说我也知晓你做的事，上回那把火就是我送你的见面礼，你若不交出钱来，我就将事情捅到你夫人那里去。那把火，夫人，你还放火烧它？与你无关。3日后，你偷偷送到侯府。我送？你不是会些武功吗？我受伤了。那就7日之后，你伤好一些再送。好算计，真是铁了心要我上贼船。若是东窗事发，纵火勒索，全在他头上。这俩夫妻真有意思，一个偷人养外室，一个勒索纵火。还是瑶瑶孝顺，不像某些人。少夫人是国府千金，出身高贵，我怎能与世子夫人相比？瑶瑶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你是我的恩人，往后有我在，谁也比不过你去。什么国公府小姐，还不是一样要被我踩在脚底下？这些天瑶瑶跟我们入山辛苦，马上要入夏了，你去支1000两银子，给她添置些衣物。既是母亲的恩人，那便从母亲的私库里贴些银子，来添置衣物吧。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竟惦记我的私房钱！我是发现了，自从瑶瑶进府，你就各种不对劲。侯夫人，你消消气，定是我哪做的不好，惹少夫人生气，她才会这样的。少夫人，我要是哪里做的不好了，你就告诉我，我改。瑶瑶，你没做错，不用在这低声下气。林姐姐，你别难过，分明是嫂嫂故意针对你的，是她可不。林姑娘，我是不喜欢你，你又不是金银珠宝，做不到人人喜欢，难道我不喜欢你也有错？您怎么会有错呢？母亲，府里已经没有银子了。什么？怎么会没有银子？该不会是你中饱私囊了吧？母亲若觉得我中饱私囊，大可以去查账；若觉得我管不好家，便让红蕊把这本还给你。太好了，他不管家，
宋家的钱就归我了。不行，侯府这2年全靠沈之意补贴，他不管家了，谁来补贴我的吃穿？之意，我只是说话语气重了些，你倒也不必这般。这2年你把府里打理得很好，但还是怠慢了母亲的恩人，是我的失职。这个家终究还是要母亲掌管，往后啊，还要母亲多费心呢。不是，之意，娘，交给你也好，每次找他要钱都推3阻4的，你懂什么？这个沈之意是怎么回事？以前我就是说再重的话，他都不会顶撞，最近是怎么了？少夫人，入府这么久都没来看过您，实在是失礼。我亲手做了些糕点，您尝尝。林姑娘有话不妨直说。我没想到侯夫人会因为我跟您起了争执，都是我不好。少夫人如果实在不喜欢我，我可以走的。那你快收拾收拾，走吧。少夫人，我一个孤女，无依无靠，侯夫人心善，这才收留我。求您怜惜，别赶我走好不好？你干嘛？松开我家姑娘！求您，少夫人，松开！沈之意，瑶瑶，你没事吧？快起来！你们在干什么？侯夫人，您别生少夫人的气，是我不小心摔倒的。胡说！我明明看到是他推的你。沈之意，瑶瑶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你就这么对待她的吗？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长辈？你信不信我让叶修休了你？他要休了我，你让他亲自来跟我说吧。你发生什么事了？世子，都是我不好，您别生少夫人的气。是我不该来，不是少夫人把我推倒的。之意，你怎能拿人撒气呢？你说我推你是吗？那我就只好成全你了。世子爷，他当着你们的面都这么敢欺负我，我怕我熬不过孩子回京城的那天。放心，有我在，他不敢拿你怎么样。可他今日……好了，他呀，真是对我爱而不得，又架着世家大小姐的面子下不来台。我不会惯着他的，晾他几天，他会自己来主动找我。到时候，我让他给你点银子，向你赔罪，好不好？好了，别哭了。宋世子，我已知晓你与林姑娘的关系。上次那把火就是我送你的见面礼。享受着国公府的帮扶，又将外室带回家，世子真是好算计。如果被您夫人知道，只怕国公府不会轻饶你。准备好10万两银票，3日后我会再联系你。我就知道那日那个大火肯定是有人所为，没想到此人竟然如此嚣张，妄图勒索到我的头上。别让我知道此人是谁，否则我定将他挫骨扬灰。可现在怎么办？那是10万两，上哪整那么多呀？若是让国公府知道我诓骗沈之意不能人道，无法生育，怕是会失去国公府的帮扶。姑娘今日真是痛快，要我说，何该上去踩那贱人2脚？大半夜闯入侯府，还进了我的房间，这人好生大胆呀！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送信的。不是还没有到约定时间吗？哦，我觉得夫人着急，所以我养好身子就过来了。夫人，信已经送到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他
这几日根本不可能筹到这么多钱。3日之后你尽管来就是了，我自有办法。那我就恭候夫人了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让你派人盯着他，他最近可有什么异常？没有什么异常，衣物吃食都是我们准备好的。他大部分时间就在书房看书，只有一次他出去看大夫，那大夫也很普通，应该不可能是异火的。姑娘，世子真会拿出10万两来？无妨，也不指望他可以一次就拿出来，慢慢收回来就行了。对了，最近宫里可有什么动静？按照前世的时间，摄政王应该没了，怎么会半点消息都没有？敢勒索我，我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你看他叫了一堆人，这架势是要弄死我。放心，他动不了你。一定是他，真是川西逃窜出来的流寇，抓住他，替他手机可换100两银子。我就不信这样抓不住你。你怎么这样？你休管侯府的世子，你敢动我啊！饶命！我知道错了，你要是把我都给你。什么伉俪情深，夫妻恩爱，简直是狗屁！这2人绝对有血海深仇。我要的10万两银子呢？10万两？我一时间凑不出来，你就宽限我几日。好你个宋世子，你若敢再耍花招，我立刻让世子夫人知道你干的好事。我明白了。很彪悍，有意思。玉秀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有人发现了我和瑶瑶的事，勒索我。什么？被人发现了？娘，你有什么好的办法吗？对方要10万两银子，说到时候我不给他，就去告诉沈之意。要不趁你这次受伤休养，装作把你病治好了，只要你同沈之意同房，把他彻底变成你的人，就算你和瑶瑶的事东窗事发，他即使心有不满，也不会说什么。不行，若是让世子和沈之一圆房，生下个一儿半女，那以后这侯府还有我什么事？也不是不行。不可！世子，我或许有个办法，可以彻底拿捏沈之意。什么法子？如果沈之意耐不住寂寞，与人苟同，届时不仅是沈之意，就连整个沈府都被轻易拿捏。这个法子好，那臭丫头最近太不听话，是时候给她点颜色看。听说你大哥在川西救助难民有功，圣上在朝堂对他大加赞许，这是太后娘娘特意给你发的离兰会请帖。离兰会，竟是给摄政王选妃的离兰会。摄政王竟真的没死？是，母亲。摄政王不日回朝，若莹，若让你当摄政王妃如何？娘，你想什么呢？我怎么可能配得上摄政王？放心，到时用你嫂嫂大哥的功劳，把你嫁入摄政王府便是。娘，你做梦呢！我嫂子她怎么可能会答应啊？放心吧，
他会答应。前世摄政王过世不久，南方蛮夷入侵，他的副将投敌叛变，只能把父兄从北方调回，导致父兄殒命。这一世摄政王没死，他会成为沈家的转机吗？怎么了，之意？最后一服了，喝完这碗药效到位，华佗在世也无力挽救。真想看看你愿望成真的时候会是什么嘴脸。之意，我也许久没有陪你了，正好这2天大觉寺的桃花开了，我陪你去看桃花，可好？我就说婆母为何这2日消停了，原来是在这里等着我。好啊。这男人拿着我家姑娘的银子，倒是整日快活。侯瑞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家姑娘有事儿交代。哦，又是去送给宋世子，交给摄政王。摄政王？你家姑娘找摄政王做什么？这不是你该打听的，只管把信送到就行，要尽快，别耽误我家姑娘正事。之意，母亲，您怎么来了？即将出门，这每日的补药，我怕你忘了，我亲自送来。我倒要看看，喝了这碗药，你的骨头还能有多硬。你们先出去，我和之意说些体己话。母亲，这药太苦了，我可不可以不喝啊？良药苦口，赶紧喝下，我怕药凉了会影响药性。来，没事吧？实在是辛苦母亲了，母亲一路走来，实在辛苦。您先喝口茶水。唉。之意，你好了吗？嫂嫂怎么样了？我们该出门了。刚刚房里不是有动静吗？你是谁？怎么在我嫂嫂房间里？到底是谁？世子，我是厨房的伙夫。怎么会在我夫人的房间？是少夫人让我来的。天啊，那难道……都说世子与夫人伉俪情深，没想到光天化日，他竟然在家里偷人呢！不可能，不相信！之意，你快出来！我不相信你是这种人。事实就摆在眼前，青天化日，堂堂国公府少夫人，竟然与厨房的伙夫苟同在一起，如此堕落，简直自甘下贱呢！谁说我下贱啊？怎么回事？他此
时应该在房间床上，为什么会从外面回来？那床上的人刚才就在外面听林姑娘说我堕落下贱。我家姑娘是什么身份，也是你能议论诽谤的。你，方才我们都听得真切，你随意攀我家姑娘，还想狡辩？贱人，你给我等着！你想干什么？一个丫鬟敢对主子动手，信不信我把你发卖了？你敢发卖我的陪嫁丫鬟？怎么回事？他知道什么了？他没规矩。规矩？那方才林姑娘在这里满口胡诌，若按照规矩的话，又该如何呢？都怪我，刚刚看到一个陌生男子衣衫不整，在世子夫人房内，这才误会，别因为我影响了你们夫妻感情。怎么回事？好像是娘的声音。娘，这……他就是摄政王周玄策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王爷，他就是宣化侯府世子宋玉修。本王今日有事前来侯府，门口无人通禀，便擅自进了。碰巧看到这个女老贼衣衫不整，破窗而出，便顺手擒下了。世子说这是你娘，可是侯爷他南下公干，至今未归，你为何这般模样？摄政王怎么会出现在侯府？还偏偏是此时？娘，娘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沈之意明明喝了那碗药，可为何后面的事情我竟全都不记得了？母亲，方才我们捉了一个贼人，污蔑说我和他有私情，可是我刚才根本就不在屋里，难道与他苟合之人？母亲，就算公爹不在家，您独守空房，寂寞难耐，也不能做这种事吧？没想到宣化侯的夫人跟人玩得这么花，本王今日真是开了眼界。不是的，是你害我！沈之意，你怎么如此狠毒？那个野男人都说了，与他苟合的人是你，你怎么还能诬陷侯夫人呢？沈之意，镇国公府嫡女的名字，也是你配叫的？张嘴！沈世子，你夫人被污蔑，你不担心，跑过来扶她，你还真是怜香惜玉。夫君，你这几日生病，我亲自熬药，每日每夜的守在你身边，不敢一丝懈怠。母亲却诬陷我和别人有私情，这几年我任劳任怨，还拿自己的嫁妆补贴侯府，没想到竟落到这个地步。海之意不是这样的，拿嫁妆补贴侯府，你们侯府已经窘迫到这种地步了吗？沈之意，你胡说八道！我们侯府还没有穷到要你那点银钱。我家姑娘何时胡说了？这侯府的每一笔支出和收入都是有银钱记录在册的，这账目真假，王爷尽可以派人去查。可怜我家姑娘为侯呕心沥血，竟还要遭受如此不白之冤，还请王爷为她做主。不是的，王爷，这2年都是他在管账，我不知道他用嫁妆填补家用，我们侯府还不至于穷到用儿媳的嫁妆。那既然如此，母亲就将这2年的嫁妆钱还给我好了。我粗略算过了，大概是8万两左右，咱们是一家人，就利息少算一些，10万两就好。10万？想设计我，今日定要让你们脱几层皮！沈之意，
你嫁到侯府，整个人都是我们侯府的，有你的嫁妆怎么了？侯府这些年的吃穿用度，竟然靠的是沈之意的嫁妆维持的。母亲，您要不出去问问，这整个京城有哪家是用儿媳妇嫁妆的？既然你说你们侯府不缺钱，那就把嫁妆还给沈姑娘，以免传到外面，也对侯府名声不好。我上哪找那么多钱呢？那就把侯府在东街的几间铺子抵给我家姑娘吧。不行，那可是侯府最值钱的几间铺子，若是抵给沈之意，侯府怕是真的撑不下去了。铺子不行，那就凑银钱吧。娘，今日之事，摄政王如果在圣上面前说几句，那我以后怎么办？为今之计，就先把铺子给沈之意，等摄政王离开，我多哄哄他，他连命都肯给我，几间铺子还不双手奉上啊？行，那我把东街的几间铺子给你。那就多谢母亲了。不过我还有一件事情想要麻烦母亲。铺子都给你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与野男人在我的床上干了那种事情，这总得给我一个交代吧？哎，之意，这件事肯定有误会，要不我们等，我们再来深究此事。夫君，此事若不搞清楚，消息传出去，这我跟母亲难道要投湖自尽，以证清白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摄政王，还请您调查清楚，我的清白不要紧，可夫君以后在官场上如何立足？若莹她怎么嫁出去啊？我不要嫁不出去。回王爷，只因侯爷出门太久，是臣妇一时糊涂，才会做出这种事，是我的错，是我该死。母亲，你就算再忍不住，你也不能给公爷戴绿帽子呀。沈之意，你真的很有意思。今日之事，多谢王爷相助。你可知算计本王的人都是什么下场？臣女从未想过算计王爷，只是想跟您做笔交易。交易？你所说的交易，就是告诉我的副将有问题，然后特意在这一天邀请我来侯府做客。您若是查不出什么，又怎会来此呢？他身上散着淡淡的药味，想来是在这次川西地洞中受伤未愈。只是这药味怎和我平时用的伤药如此相似？你是如何知道我军中之事？重生之事太过蹊跷，我贸然说出，必会被当作异类。我休想糊弄本王！被看穿了。王爷，你给我吃了什么？这是南疆蛊虫。既然你知晓本王军中秘密，本王又不能杀了你，只有控制住你，本王才能安心。夫人放心，你若不害本王，这蛊虫永远不会发作。给，这是什么？林兰会的邀请函，我去给母后她老人家请安，顺便带给你。记得不要迟到。奇怪，太后明明给过我一份请柬了，怎的还让摄政王再送一次？若是侯爷知晓我被一个肮脏的下人毁了清白，世子，我明明都弄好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您真的把药给沈之意喝了吗？是不是您不小心搞错了，自己喝了？是啊，娘，是不是你不小心弄错了？你个小贱蹄子，我是老了，不是傻了，这事还能弄错吗？这个计划是你提出来的，最后却让我承担了所有，你还委屈上了，当初就不该听你的话。
从你进府，诸事不顺，我看你就是个灾星！哎，娘，世子救命！不能再打了。林姑娘怎么伤成这样啊？我刚刚不小心摔了，摔了下。看来这次的主谋是林瑶瑶，怎么如此不小心？之意啊，摄政王那边，夫君放心，我已经拜托他不要将今日发生之事透露出去，希望他看在父兄的面子上守口如瓶。难道今天的事情真的是意外？如果是他干的，他不该替侯府求情啊。只不过今日之事实在是，我屋里的床脏了，需要换一下。正好这几日我身体不适，想去庄子上住几天。好好好，去吧。完了，刚遇扎夫，又遭妖孽，这个男妖孽把姑娘的魂儿都勾走了。哎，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会在庄子上小住几日。啊，这个是我自己做的桃花酥，你尝尝。是你做的？不错。啊，还有这个。这个是我自己酿的梨花酿，夫人可否赏脸啊？我家姑娘不善饮酒，又不是在侯府，都是自己人。自己人。萧公子。这杯酒我要感谢你冒着性命危险帮我送信到摄政王府。应该是摄政王刚回京，还没来得及布防。夫人，小郎君，你怎么长得这么好看？小郎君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夫人，你喝多了。我喝多了吗？我喝多了吗？啊！我的老天爷，姑娘怎么在调戏人啊？我没有喝多。姑娘，你喝多了。我没有喝多。萧公子，我家姑娘喝醉了，不是有意冒犯您的。我没有。没事的。我说了，我没有喝多。宋雨修他就是个王八蛋，他不仅要背着我养外室，还想让人糟蹋我，然后还要害我婶婶灭族。哎呀，姑娘，您真是喝多了，都开始胡言乱语了。我没喝多，这个老天就是不公平。男人可以3妻4妾，女人就得忠贞如一。他宋雨修可以养外室，我也可以。小郎君，你成亲了吗？没。你可有婚约？也没。那你愿不愿意跟我？我养你啊！姑娘，我的好姑娘啊，真是醉得不轻啊！萧公子，我家姑娘喝多了，冒犯了。没喝多。小郎君，你等我，你仔细考虑一下，我是认真的。我没喝多。我这是被调戏了。姑娘，你醒了。我昨天这是喝了多少呀？红蕊，你怎么又不拦着我一点？姑娘，昨晚的事您是一点都不记得了？昨天什么事儿啊？这不记得就不记得吧。
你这丫头，你怎么支支吾吾的？昨天我走了之后，外面可发生什么事了？回姑娘，夫人昨夜不知为何把翠兰关了起来，还不让人给她送水送食。翠兰是她的心腹，可是知道她不少事情，派人盯紧她，让人以我的名义送点食物和水过去。是。喝些粥，能缓解宿醉的不适。多谢小公子。姑娘还记得昨夜发生了什么吗？什么？姑娘，我去小厨房找点吃的。跑什么？就像身后有鬼追他一般。看来夫人是忘了。我昨晚干什么了？我就记得昨晚喝了点酒啊，在院子里吹风来着，没干什么呀。萧公子，你有话直接说，有必要靠这么近吗？这些话必须靠近了才能说。你昨夜跟我说想让我当你的外室，还说要养我。不可能。怎么可能了？真的，他们都听见了，都可以作证。难怪红蕊那丫头仓皇跑了。萧公子，我昨天应该是喝多了，这话当不得真。如果我当真了呢？你要养我吗？姑娘，不好了，是……我什么都没看见。出什么事了？姑娘，世子来了，就在门口。夫人，之意。世子，我家姑娘说了，今日谁都不见。之意，是我，开开门，我做了你最爱吃的兰花酥。我不想见你。夫人，这样算不算偷情？胡说八道！往日我是看错了，这人今日实在是轻浮，我真是脑袋昏了，把他领回来了。之意，我知道昨日的事情让你受了委屈，但当时情况特殊，并非是我不信你。难道你还不清楚我对你的感情吗？当年你从马上摔下来，是我不顾性命救了你，你不顾家里反对也要嫁给我，你忘了我们的感情了吗？你这夫君还挺会装的。你少说两句吧。是我糊涂，出了这样的事情，你还去拜托摄政王。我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是有侯府的。之意，你就让我进去吧。你回去吧。之意，我们之间的感情，我以为我不说你都可以相信，没想到，余修，你真的太让我失望了。为父真的知道错了，你给我个机会补偿你，你就让我进去吧。世子，您还是改日再来吧。被那般污蔑，任谁都受不了。我家姑娘昨日刚出府，就哭成了泪人。她哭了，哭了一整夜，把眼睛都哭肿了。原是怕妆容不好，影响在我心里的形象，才不见我。这沈之意还真是爱我极深。之意，那我改日再来看你。你放心，无论你变成什么样子，我都不在乎。这夫妻俩，一个会装，一个会演，还真是伉俪情深。夫人，你对宋世子应该还是有感情的吧？除了想弄死他，别无感情。那你怎么不合理呀？哦，对了，听他说你昨日见过摄政王吗？和传闻里一样，戴着面具，性格古怪，毒舌难相处。哎，你去摄政王府送信的时候没有见到吗？我把信放在书房就走了。萧公子，昨晚的事……夫人，我全听你的，绝对不背叛你。如果想我了，你就来这见我；如果不想我，我就在这等着你。
我绝对不纠缠你，绝不纠缠。翟叔，你有查出什么？您何时有了体寒之症？只有体寒，还有些气血不足，倒是没休息好的缘故。我给您开些药，慢慢养一养。翟叔跟着父兄走南闯北，就没有他瞧不出来的疑难杂症，却探查不出那摄政王为我的南疆蛊虫。难不成我的身家性命真要握在他手里？姑娘，侯府东街的铺子已经交接完毕了，这回咱们算是扬眉吐气了。当初我就说我一定会加倍拿回来，这下你放心了吧？姑娘，世子和夫人来了。娘，你放心，沈之意那么爱我，只要我稍稍服个软，他肯定跟我走。都回府了，你抓紧和他圆房，生个孩子保住他。您放心吧。他们还未圆房。之意，这次是侯府对不住你，林姑娘已经在收拾东西了，过2天就走。娘心里挂念你，非要亲自来接你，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原谅娘，跟我回去吧。之意，是娘对不起你。难得啊，2辈子第一次见婆母低头，还送林瑶瑶走，挺好，是时候送你们一份大礼了。母亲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，我跟你们回去。我就说嘛，沈之意之前的变化都是因为爱我，吃醋了。夫君、母亲，我还要收拾些东西，你们先去外面等我吧。好。姑娘，我以您的名义接济翠兰，她已经倒戈了，但她不知道侯府和什么人来往过密。那幕后真凶既然和侯府没有私底下的来往过密，想来便是明面上会有接触，会是谁呢？等我先翻着侯府，看他伸不伸头。红蕊，这次回去，那林瑶瑶就要走了，你替我去办些事。这个好，我立刻去办。林姐姐，我好舍不得你啊。好啦，林姑娘，我这里有一些干粮和糕点，你路上带着吃。多谢侯夫人。世子夫人，之前世子对我多有照顾，无非只是因为怜惜我是一个孤女，可怜我罢了。如今我要走了，还望您跟世子摒弃前嫌，重归于好。林姑娘多虑了，我和夫君早已和好如初，夫君是吧？夫人，大呼小叫，真是不像话。我们帮林姑娘收拾行李，在她的房间里发现了您的首饰。林姐姐是我娘的救命恩人，我娘送她一点首饰，你至于这么大惊小怪的吗？不是之前送的首饰。那到底是什么？是夫人之前被打劫丢失的首饰，在林姑娘的房间发现了。林瑶瑶，临别礼物，希望你会喜欢。不可能，母亲被劫匪抢走的首饰，这劫匪抢走的东西怎么会在林姑娘手上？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说，你是不是看错了？少夫人，奴婢不会看错的。这耳坠上面还沾着还什么？还有鲜血。我记得当时母亲的耳朵被扯破，确实流了很多血。因为您说是林姑娘出现救了您，如此说来，这林姑娘出现的时机如此巧，而那劫匪却对她没有一丝为难，钗环都不曾乱一点。难不成这林姑娘和劫匪是一伙的？不可能，我没有。我听说现在有些人为了巴结名门贵族，什么手段都用得出来。该不会是你自导自演，故意想进侯府吧？不可能。自从林小姐来了侯府，夫人和小姐对她那么好，每日好吃好喝的伺候着，难不成侯府真的养出了一条毒蛇？不是我没有。
你这恶奴，究竟是谁让你陷害我？首饰在此，夫人请看。夫人，我真的不知道这些首饰为什么会在我房间里。那是你房间，你会不知道？快说，2个歹人是不是你安排的？还有那个贱男人，是你让他碰我的？不是我，真的不是，我可以发誓的。小贱蹄子，想进侯府，这是什么手段都用得出！我再也不会相信你的鬼话。世子，真的不是我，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林姑娘，你好生奇怪，这时候你不去求母亲，抱着我夫君的腿做什么？你倒是解释解释，母亲的首饰为何在你房里？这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他是主谋，抢劫夫人的人定然是他派去的。枉我一直拿你当亲姐姐，你就如此蛇蝎心肠，我真是错看你了。哼！世子真的不是我不知道啊。说来也奇怪，先是夫君被火烧，又是婆婆被打劫，结果夫君又遇到歹人，旧伤未愈又添新伤，接着婆婆又出事。自从林小姐进府，我们侯府就一直倒霉，真是莫名其妙，一堆破事。桩桩件件，仔细想来，确实反常。特别是勒索埋伏那件事，我只跟林瑶瑶提过，难不成全是她干的？进了侯府还不够，还想勒索我一笔钱财。世子，别人不信我也就罢了，难道你也不信我吗？屠夫，竟真的想害我，我定要将你挫骨扬灰！来人，将这个毒妇杖打50，打杀出去！世子，真的不是我呀！世子，真的不是我！是你先要害我，要怪也就怪不该错信薄情的男人了。今天这事儿真是痛快，让那姓林的女人欺负姑娘，活该！他那一双儿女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就在乡下庄子里，还有一对老妇人照看着。有消息说，林瑶瑶那对儿女未必是宋玉修的种。很好，得找时间送林瑶瑶过去，必要时给他们一些方便。姑娘，这是为何？如果你是他，计划达不成，且还差点丧了命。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自然就是鱼死网破。哎呀，热死了！萧仲轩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我刚好出门溜达，没想到在侯府看了这么一出好戏。你还找人勒索自己的婆婆？没有证据的事儿，你可别乱说。绑架婆婆，勒索夫君。夫人，你这行事风格……怎么，怕了？那你最好离我远一点。更喜欢你了。喜欢？你快把那姓林的东西都丢出去！我早看他不顺眼，整天装的柔柔弱弱，跟世子眉来眼去，当我是瞎子吗？难怪夫人勒索进行到一半就不再继续下去了，原来是另有打算。这招祸水东引，宋世子定然以为勒索之人是林瑶瑶，即使他再对林瑶瑶宠爱，也受不了女人的背叛，兵不血刃。高，杀人多没劲，让他们自相残杀才有意思。萧仲轩，我们只是合作关系，你不要太僭越了。少夫人，夫人请您去一趟前厅，说是和您商议2日后离兰会的事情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过去。你再敢有所放肆，我这辈子从来没跟女人这么亲近过。夫人，你碰了我，是不想负责吗？我何时碰你啊？刚才啊。那你授受不亲，
我可不是随便的人。你一个大男人，深更半夜随意进出女子闺房，还敢说自己不是随便的人？那还不是因为你总不去庄子上看我，我只能来找你了。我现在终于明白，宋玉修为什么会对林瑶瑶那般疼爱纵容。无论男人女人，生得好又会撒娇装可怜，确实是杀人利器呀。好了好了，我还要先去见婆母，随便你。啊，夫人，我在这煲汤，你记得回来喝。小心。才子佳人确实登对，就是可惜了，这沈家姑娘不能生育。是啊，还是宋世子深情。这明知沈国公女儿不能生育，也没纳妾养通房。哼。少夫人，求求你给我们一条活路吧！说这小孩是林姑娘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少夫人，求求你看在孩子的面上，可怜可怜我们吧！我只是想让我的孩子认祖归宗，你也不想侯府后继无人吧？少夫人，求求你了！怎么回事？那孩子竟是宋世子的不成？林姑娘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听不懂。夫君，你懂吗？我快叫爹爹！爹爹！爹爹！不是说宋世子伉俪情深，不曾纳妾吗？这孩子又从何而来？这个女子又是谁啊？夫君，这难道真是你和林姑娘所生？之意，你怎么回事？世子，你糊涂啊！你不能因为世子夫人善妒，为了讨她欢心，你就把侯府血脉留在外面。若侯府当真后继无人，你对得起列祖列宗吗？自己不能生，还不让别人生，生了也不让养，这世上竟有如此违背妇德之妇！宋世子，要我说，这样的毒妇还不快休了她！对啊，只要沈之意无德，他就飞不出我侯府的后院，不怕他知道真相。不准你这么说之意，他不过是太爱我罢了。之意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瞒着你这件事，可我跟他只是酒后糊涂，只有一次而已。我怕你生气，所以才……真的只有一次？哼！施主，宋世子方才说你这姑娘酒后糊涂，不过一次而已。本王觉得不对，这两个孩子明显不是一胎所生。宋世子是吃了什么灵丹妙药，能够一发命中？这女子生完一胎之后，4年自动在孕。这摄政王挺有意思的，威胁我给我下蛊虫，却又屡屡跳出来帮我。不过他嘴巴真毒，我喜欢。但是为何我觉得他的眼神如此熟悉？夫君，摄政王都能看出问题，你还要欺瞒我多久啊？这通房纳妾是我不让你纳吗？你听我解释，宋世子，这有何可解释的？你为侯府后继香火，这何错之有啊？不可如此，我可以无后，但绝对不能没有夫人。以沈之意对我的情谊，绝对会感激涕零。世子夫人，你好狠的心啊！娶母夺子啊！我不要任何名分，我只想留在孩子身边，看着他们长大，好不好？我为奴为婢，我也愿意。敢问，此子今年贵庚？2岁。夫君，你我成亲不过2年，你这外世子却已2岁有余。想来我们3年前初识之时，你就与他有了首尾，甚至诛他暗结。究竟是我善，还是你骗我？我，而且真的是我不能生吗？你要干什么？宋玉修3年之前为了救我，
早已绝嗣，无法生育。我为了替他遮掩，才都要谎称是我不育。是你说你无法生育，所以成亲的2年内我们都没有同房，所以才没有孩子。你不仅能够生育，还有儿有女，儿女双全。你到底为什么同我成亲？这沈之意怎么回事？今日竟咄咄逼人，等回去了，我定要好好惩罚他。你到底想干嘛？太后驾到！参见太后。平身。好孩子，委屈你了。宋世子，知意说的可是真的？太后明鉴，微臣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我怎么可能无法生育？分明是你说的，为了救我受了伤，无法生育。之意，我没想到你竟然是这样的人。太后，微臣有一双儿女，绝不可能患有绝嗣之症，不能人道。此事关乎微臣和侯府的声誉，恳请太后明察，安微臣一个心吧。这个好办，去请太医来啊，多请几个，免得一个太医诊断有误。沈之意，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好好哄你不听，那就别怪我当众打你的脸。沈之意，今日太后和摄政王都在，你就别再胡闹了。你再这么胡闹下去的话，难不成将来我们整个侯府都跟你丢人现眼？真相如何，等太医来了自见分晓。这就是你千方百计护着的人。太医来了。沈之意，太医都来了，我看你还是跟太后和摄政王认个错。我念你在成亲这2年为我们侯府鞠躬尽瘁，我可以劝劝玉修，让他不要休了你。差点忘了，这杀神还在，他不会把我被下人糟蹋的事对外说出去吧？与我们想的一样吗？回太后，我们已经有结果。宋世子身体究竟如何？一定要当众说吗？这有关病人的隐私。要不，请宾客们回避。有什么不能说的？宋世子，您的意思呢？事情闹得这么大，如果不当众宣布，往后本世子在朝廷上还如何立足？你说吧。宋世子的确患有绝嗣之症。你是说宋世子当真绝嗣，无法生育？我二人依次诊断，不会有错。这不可能，他怎么会有绝嗣之症？一定是你们诊错了。侯夫人，下官行医多年，不会出错。就算是在下一时疏忽，也不会二人同时诊断错误。胡说八道！定是你收买了太医。我儿早就儿女双全，怎么可能不会生育？放肆！太后娘娘在此，岂容你放肆？这绝对不可能！绝嗣一事不是故意骗沈之意的吗？怎么可能是真的？如果他不能生，那这2个孩子真是他的种？绝对不可能！一定是你们诊断错了，是你们和沈之意串通好来诓骗我。我哪有本事同时让太医替你作证呀？宋玉修，不能生的是你，有病的是你。看来这宋世子确实没有生育能力，他是天生的还是后天造成的？回太后，这个无法诊断，有可能是后天所致，也有可能是天生的。宋世子竟有可能是天阉之人，这不可能！我儿子怎么可能不会生育？那这2个孩子是从哪来的？沈之意，该不会是你故意给我儿子投毒下药吧？太后娘娘，我已育有1儿1女，绝不可能是什么天阉之人，还请太后娘娘明鉴，还微臣一个清白，不然以后微臣不知道怎么见人了。简单啊，滴血验亲，看这1儿1女是否是宋玉修所生就可以了。不行，为什么？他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不可能！太后，
民女也是好人家的姑娘，却被如此污蔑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是要民女去死吗？好人家的姑娘可不会无媒和人苟合。民女只是与世子两情相悦。多说无益了，滴血验亲吧。孩子还太小，流血不好。事情没有个定论，这2个孩子，世浩才真的无法见人。如今我和太后都在，若是沈姑娘真的有问题，本王也绝不会轻饶。验吧。世子，你真的不信我吗？我当然信你，只要孩子是我的，我立刻请立。孩子是未来世子，可我自己都不确定，这2个孩子究竟是不是宋玉修的？怎么可能？这2个孩子居然不是宋家的种。那这么说的话，这个宋绿修岂不是要断子绝孙了？这可有点意思啊！宋家与沈之意闹得这么难看，居然只是2个野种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他们真的是你的骨肉，一定是沈之意，他害得你绝嗣，现在还要挑拨离间，都是他干的。大胆！滴血验亲的东西是王爷准备的，老奴与诸位太医也仔细检查过的。难不成你想说，太后娘娘与王爷会跟着沈家姑娘做手脚？你不是这个意思。这个贱人，敢给我戴绿帽子！贱人，会想我们侯府血脉，你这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！夫人，冷静点。夫人，冷静点。你别拽我！我今天非打死这贱人和那2个野种！夫人，娘，侯夫人，这怎么了？翠兰早就是我的人了，通过她的手端给婆母的假孕汤药，今日终于派上用场了。婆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太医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呀？快去看看呀！你瞧我婆婆都疼成什么样子了！不，我不要，我没事，我不需要看太医。可是母亲，你看起来很不舒服啊！我说了我没事，你装什么好人？我不需要你再提醒。我关心你，难道也有错吗？总之你不要过来！哼！太医，给宣化侯夫人看诊。是。回太后，侯夫人的确是喜脉。喜脉？这老侯爷这个年纪了，也算是老当益壮了。哎，不对，宣化侯南下公干，至今未归。这孩子，侯夫人偷人偷到怀孕，世子背着正妻养外室，结果却是给别人养孩子。这侯府可不是被一片绿云给罩定了。太后娘娘，府里发生的事情实在太多，我想暂时带我母亲回府，一切事宜等父亲回来再做处置。确实如此。不过你们侯府骗婚一事，是不是应该给侯府丫头一个交代？之意，我知道你一向懂事大度，我向你保证，从今往后，我绝对不会在外面胡来。宋玉修，你是觉得我很傻吗？我怎么会呢？你无法生育跟废物有什么两样？你凭什么觉得在我知道你背叛了我之后，还会跟你相敬如宾、白头到老呢？你嫂嫂，你若是被休，放眼京城谁会要你一个被休的女人？休妻？他宋玉修一个废物，凭什么休我？我要休夫，我沈之意要休了你宋玉修。传言这摄政王恐怖如斯，却几次出手相助，倒是令人意外。你笑什么？我笑姑娘当局者迷。要我说，这摄政王必定是暗恋你，这才屡次相帮。
摄政王权势滔天，却容貌有损；萧公子俊美无双，却不知根底。要我说啊，我要是姑娘您，也不知道怎么选呢。行了行了，你这小脑袋瓜里面都是些什么啊？绿荷呢？去把他喊过来。是。哎，出什么事了？世子夫人，皇上让我传口谕给您，宋家确实过分，但事关整个国公府，皇上会敲打宋家一番，修复合离之事，还望世子夫人好好考虑考虑。我苦苦寻觅的幕后之人，竟是当今圣上。原来如此，一个公府的权势，只有嫁给像宋玉修这样的末流侯爷，才掀不起风浪。真是一招好算计。萧公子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放开，放开！夫人，你身上怎么这么冷？与你无关。这都快夏天了，手还这么冰，我也很心疼的。他不过是个普通人，我不能连累他。可能是因为我被人下毒了吧？下毒？谁下的毒？摄政王。萧仲轩，这段时间我很感谢你，但是你也看见了，我被很多人盯着，就连摄政王也要给我下蛊，所以跟着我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所以，你是又想抛弃我了是吗？我没对你做过什么。你想做什么你做，我又不会反抗你。我没有。之前你答应我说要养我，抱也抱了，我一颗心都给你，你现在这么做，和宋雨修有什么区别？那倘若我说你跟着我会丢了性命，你也愿意？但宋家貌似没有能力让他害怕，难道宋家背后有他惹不起的人？这才是他迟迟不合离的原因。现在知道怕了，那你就离我远一点，就当做从来都没有认识过我好了。我从未怕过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大哥。小妹，他叫什么？哪里人？成过亲没有？家里还有什么人？这些你都知道吗？他叫萧仲轩，当初地洞我救助过他，他为了报恩，所以一直留在府里做护卫。萧仲轩，这名字怎么这么熟悉？你确定真的是护卫？大哥，罢了，一个外室，你若想养就养着吧。我回来的路上，宋玉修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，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为何不早早给我写信？大哥，我是你血脉至亲，这么危险的事情不该一个人做。大哥，我之前做了个噩梦，梦里你和爹爹都不在了，沈家还被诬陷叛国，我好怕。大哥，我该怎么办呀？没事，大哥回来就不怕了。宋家既敢如此欺负你，我必不会放过他们。走，大哥给你出气去。大哥，先别去。为何？为何拦着我？难道你对那宋玉修还不死心？不是我不想和离，是圣上不让我和离。圣上，这是为何？圣上一向疼你，当年你非宋玉修不嫁，爹娘都不同意，还是圣上看不得你难过，劝慰爹娘，帮你下旨赐婚。所以，这些都是假象。留我在京城，是为了牵制你和爹娘。宋玉修他知道多少？圣上许他高官厚禄，将我琢磨在后宅之中，再趁机陷害沈家，他恐怕全都知道。和离，我沈景川的妹妹，断没有忍气吞声的道理。爱卿平身。沈爱卿，你这次川西立功，想要什么赏赐？皇上圣明，
臣无所求，请皇上许我小妹和离。和离？哼，都说宁拆10座庙，不破1桩婚。令妹与宋世子伉俪情深，只因一点小事就要和离，是否过于骄纵了？那宋玉修骗婚在先，还圈养外室，闹出野种闹剧。如今宋玉修绝嗣已人尽皆知，臣恳请皇上下旨和离，还我妹妹自有甚。大胆！小公爷，你竟敢对皇上不敬！摄政王求见。宣他进来。皇兄，你不在家休息，进宫干什么？赐座。怎么哪都有他？总感觉他很闲啊。昨日在母后的离兰会上看了一出闹剧，那侯府宋世子瞒着自家夫人养的外室找上门来，还带了2个孩子求上位。哎，这不就是世子夫人吗？你怎么来了？这茶味儿我闻着有点熟啊。回王爷，臣昨日回府也听说了此事，臣实在不愿舍妹在侯府蹉跎一生，故此特来请求陛下圣旨，许臣妹和离。和离？这男人有个3妻4妾，不是很正常吗？小国公，你应该理解男人，理解宋世子才对。回去劝劝你妹妹，这么点小事闹得皇上跟前，真不像话。沈姑娘，要我说，你应该大度，你就许他那18个妻妾通房，总比出去偷好。你说呢？王爷说的是。皇兄，我是真羡慕宋世子，红颜众多，精力旺盛，哪像臣弟，从小体弱多病，至今也还是孤身一人。摄政王至今没有成亲，岁数不算小，难道至今还未做过那种事？倒真稀奇。玄策，这是沈宋2家的事，你少说几句。皇兄，我不是在给你说话。皇上，那宋玉修绝嗣的事情闹得王爷都知晓了，臣实在不愿小妹在那侯府蹉跎一生，恳请皇上容妹和离。沈之意是镇国公府唯一的嫡女，镇国公视她如命，本想大事化小，没想到沈景川正好这个时候回京，看来此事不能善了了。罢了，之意也是朕看着长大的，朕自然也不愿意看着他再受委屈。宋玉修身为侯府世子，私德不修，着实不是良配。既如此，和离吧。谢主隆恩。玄策，沈景川毕竟救过你的命，我以为你与沈家如今关系甚好，你方才那番话是过分了些啊。沈景川是年轻一辈中的翘楚，与你年龄相仿，多与他接触对你没坏处。我和他在治军方略上本身就有冲突，关系糟糕就糟糕吧。哎，同朝为官，难免有接触，你以后对沈家人说话客气些。好，臣弟知错，过几日我就去侯府登门道歉。皇兄，臣弟先行告退，你也早点休息。嗯。宋家真是一滩扶不起的烂泥。今日之事，多谢摄政王相助。川西地洞，若非小公爷相助，本王已经命丧黄泉，应该是我陷你才是。更何况此事没有本王推波助澜，小公爷心愿亦能达成。难道大哥所救之人竟是摄政王？只是你此次川西立功，本该擢升，却因此停滞不前。只要之意能顺利和离，
我相信，哪怕是要赔上整个国公府，父亲都不会有异议。那就祝沈姑娘顺利合理。小梅，走，大哥带你去要嫁妆，砸侯府去。夫人，世子夫人回来了。回来就自己回来呗，难道还要让我们出门亲自去接？你去告诉他，我还没有消气，让他跪地认错，直到我原谅他为止。我看谁敢让他跪！大哥回来了，之意，大哥回来怎么都不跟我说一声，我好准备宴席，好好款待一下啊。哎，夫人，为夫错了，我上次就是弃你的绝情之举，为夫。宋世子慎言，陛下已经赐我们和离，我们已经不是夫妻关系了。我今日来是拿回我的嫁妆。什么？和离？不行，侯府举国艰难，唯一值钱的铺子已经赔给了沈之意，若是再让他取回嫁妆，那整个侯府就真被掏空了。之意，你同玉修夫妻多年，他是做错了事，难道你对他就没有半点情意吗？嘴上说喜欢，却骗我绝嗣，让我守活寡出去的夫君，不要也罢。之意，我可以解释。先搬嫁妆，搬完再和宋世子算其他的账。沈之意，你既已嫁到侯府，就算和离，那嫁妆是属于我们侯府的东西。那是我的嫁妆，我自然有权利拿回来。那也不行，你把嫁妆拿走了，我怎么出嫁呀？我还没有听说过小姑子出嫁要用嫂子嫁妆的道理，更何况我现在已经不是你的嫂嫂了，你要怎么嫁人是你自己的事。娘，你想想办法，如今侯府已经名声扫地，如果嫁妆再没了，我就真的嫁不出去。好了好了，沈之意，若叶好歹叫了你2年嫂嫂，你当真如此绝情？要看她嫁不出去，不度终老。我对你们掏心掏肺，你们把我当傻子。现在陛下下旨让我们和离，你却跟我谈起感情，讲良心。你扪心自问，到今天这个田地，是不是你们自己咎由自取，自作孽，不可活？你来人，搬嫁妆。若有人有异议，就去皇上面前。随我去帮姑娘取嫁妆。你们，姑娘，其他物件均已清理完毕，缺少的我也用价值相等的物件替代了，只是还有些东西不好取。既是我的嫁妆，那便一件都不留。放肆！我乃宣华侯夫人，你个贱婢竟敢对我动手！这本就是我夫人的嫁妆，我取嫁妆而已。不行，你别过来，这都是我的东西，你不能拿走。我是京城闺女，我将来要嫁高门大户，你们不能如此对我。糟了，拿去城西换些狗食，直接喂野狗吧。你是姑娘。娘，沈之意，我今日跟你拼了！还有你，宋雨秀，你竟敢骗我妹绝嗣，还妄图让她给你养野种。今日我就让你知晓，镇国公府的怒火是你承担不起的。大哥，别打，大哥啊，别打，大哥，大哥别打了。宋雨秀，我对你本是真心，是你欺我骗我，还妄图害我沈家满门，你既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从今往后有我沈之仪一天，你们宋家都不会好过。姑娘，不好了，宋家的宋若莹嫁人了，这不是好事吗？可宋若莹也不愿意，她盯上了一个人。谁？是萧公子，萧仲轩。宋若莹盯上了萧仲轩，肯定会不择手段。
怎么，饭菜不合胃口？不是，在想肖仲轩？大哥，你好端端的怎么提起他了？之前我听丫鬟说，之前一直是他给你做饭。好像是吧，我不太记得了。你是不是喜欢他？我没有，我已经在宋玉修那里吃过一次亏了，这辈子我都不可能再让自己纠结在情情爱爱里，只要踏踏实实把日子过好就行。这个男女之事于我来说都是浮云流水。真的吗？当然。前些日子我让人彻查肖仲轩的过往，结果已经出来，待我审查一番，若无问题，此人待之意一片真心，倒也是个良配。你怎么来了？宋若隐给我下了药。那你怎么逃出来的？骗他吃了，他跟柴房的伙计苟合了。你先别说了，快坐下，我去找大夫。别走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我什么时候不要你了？那你怎么总不去看我？你是不是反悔了？我没有反悔。真的？真的。你是不是还喜欢宋玉修？我怎么可能会喜欢宋玉修啊？那我这么听话，你为什么还是不喜欢我？你现在不清醒，我去找大夫，你等我啊。我很清醒。那便放松一回。今日之事就当没有发生过，你赶紧穿衣服走吧。之夜，我都已经是你的人了，你不打算对我负责吗？我只是怕连累你。如今皇上对沈家虎视眈眈，你跟着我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我一点都不怕。其实我是……小公爷，姑娘在休息，你先别进来。你快！我有重要的事情在了，别拦着。小妹。大哥，肖仲轩没缠着你吧？没有啊。那就好。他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，只要他不缠着你就行。你听大哥的，这个人不能养。你看上哪个男人，大哥都帮你找过来，就是他不行。不好，沈景川还是知道我的身份了。要是被他抢先说了，不过幸好我和意义已经互通心意了。大哥，那我只认他呢。你们，这大哥，我和知意已经心意相通了，你不能把我们分开。周玄策，你要不要脸？周玄策，周玄策不是摄政王的名字吗？你是摄政王？是当今摄政王，周玄策，字仲轩，而当今太后娘娘姓萧，真是好算计啊！摄政王，你不是杀伐果断的冷面将军吗？怎么好意思天天缠着我妹妹，当外室求上位？哎，知意，我是真的喜欢你。一面装作无人可依，日日对我表忠心，一面又对我冷言冷语威胁我，喂我吃蛊虫。蛊虫？什么蛊虫？周玄策，你竟然喂我妹妹吃蛊虫！不是的，不是的，那个不是蛊虫，这个就是我随身携带的养生丸，吃了对身体有好处的。这还差不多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翟叔探查不出呢。知意，我真的不是有心骗你的。若不是刚才大哥打断，我刚才就告诉你了。我知道你因为宋雨修的事情对男人一直有戒心，所以我才一直不敢告诉你。不过我发誓，除了这件事情，我没有一件事情欺瞒你，所作所为都是真心的。好了，你容我想想，你先回去吧。好，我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
身上散着淡淡的药味，想来是在这次川西地洞中受伤未愈。只是这药味怎和我平时用的伤药如此相似？但是为何我感觉他的眼神如此熟悉？小梅，你要是实在喜欢他，大哥就给他道歉。只不过他是当今摄政王，我怕你跟着他不会有好结果。大哥，我不。那你对了，你停职的事儿，爹爹怎么说啊？当然是支持我了。爹说了，咱们沈家忠心为国，若君不辞，换了便是。老爹果然有魄力。哎，你可问过爹爹，摄政王可行？你的意思？早年间有传闻，先帝驾崩时有意传位于摄政王，可惜他酷爱沙场，又毁容伤体，这才传位于当今圣上。可他不仅面容俊美，身体肯定无碍。若我们扶他上位，沈家或许有一线生机。姑娘，摄政王来了。志毅，我之前是萧仲宣时，你还怕连累我，可我现在已经是摄政王了，你还有什么顾虑？我只是怕重蹈覆辙了。你不要怕，我会一生一世护着你，护着沈家。我只在乎的是，你心中有没有我？我心里有你，可是你真的不介意我之前算计利用你？我甘之如饴。1年后，皇位易主，周玄策登基为帝，封沈之义为后，二人恩爱白头，此生不渝。